我们的车现在就已经彻底搁在这儿了，手续都已经办完了。行了，跟我的车 say goodbye 了，拜拜。拜拜，大福。他会变成一个活蹦乱跳的大福的。行了，那我们先回北京吧。现在经过了将近20天的时间，我们的车已经修好了，所以我们现在立马去昆明取我们的车去了。北京早高峰的早晨，选择地铁是一个特别棒的，然后人也少，然后完全不堵车，时间特别有保障。Switching, you can go and obtain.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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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,把我们手续办了，然后顺便来看一眼到底它维修了哪里。你们先看车，旧件都是在修。好啊，等于这一块都是换成新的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你看吧，看得出来的吗？嗯，行。哎，像你们现在遇到这种情况的车多吗？上个月还是多的，现在就是昨天也才交了一张的。昨天也要全是这个钢盖坏了是吗？那这个新的钢体还会有这种情况吗？基本不会了，它有改进吗？那如果坏了的都是来4S店，对对对，直接更换一个整个新的正常。哦，那也就是说不存在质保不质保，它就是属于发动机有点缺陷，基本上都没有问题。如果只是那一批车，当地的去到当地看，我们这边倒是基本上有这个，我们就跟厂家沟通了，就是像您说的，可能他厂家赔的东西不少。他就赔你一些东西，其他东西让你自费。哦，在厂家没有全赔的，对对对对，除非就是真的在三包内什么都赔。哦，那在三包就是3年是吧？三包就是3年。但是3年它是不是也死不坏？没有，3年内这种很少，直接没有。我们在网站上看说，是去高原地区的就会出现这种问题。没有没有，就是看他那一批车，他厂家生产出来的是一批一批次的。他那一批车，他可能他就存在这个问题。哦，那大概那个批次也就是2017年、2018年那一批了。现在我们卖的车没有遇到过三菱那一批来换发动机。哦，那你说像是那些自己在修理店就随便花钱修了的，其实还挺亏的哈。那种，说实话，我们这就发动机这个东西吧，你要说平常在外面换个机油什么的，那没问题。发动机这个东西还是得到 4S 店看，我们电脑一读进去，他就知道是什么问题了。你到外面拆成那样都没有给你准确答案，所以就有区别。买这一箱都是啊。哦，这是原来的。哦，这是原来的。旧的换上来的那个。这要是你们不给我们索赔的话，买一个得多少钱啊？快2万。2万呢？2万多。还是降价了，之前都是快3万块钱，今年还降价了。是吗？这么贵？我天哪，那行了。车的核心的吗？哦，那等于现在相当于我们这车换了个心脏了。对。算是换了个心脏。这就是心脏。做了一大手术呗，相当于。是的。哎，你们这个旧机器还给清理了。之前这都这个东西要退回去给厂家的。哦，还要退回去。对，因为他给我换了一个新的来，我得还他一个旧的回去。哦，你们等于哎，你们都给组装好了呀？对，这个肯定嘛，不能散着给。啊，是固定的。刚好就是缺了这个黑色的，也不是什么主要的，但是他缺了这个东西就装不上。哦，装不上就这一小点的塑料就废了。嗯，对，所以这个就重新也换了一个。还好你们当时是让人家拆下来那个。放上去，厂家给我们回复，如果是你们让其他人拆了，你们再还回去，就证明你们修过。像你们没修过，因为他拆的第二天，我们自己就赶紧跑到昆明来问，然后就打电话说谁也不许动那个，就放在那儿。对，因为他厂家一监测出来，哎，你动过了，你动过我就是只能算你修过。哦。那等于散零件，其实我们还占便宜了，要装回去麻烦了。对。这两个是去到
到北京的时候需要用到。括号了。就是怕你们在路上被查到。好，明白。行。哦，就是一个索赔的单。对。发动机拆卸呢？啊，这就是你发我照片的那个。对。总成了。没有没有，两个都是这样，坏了发动机之后，我们的工程只能这样打。嗯。哦。这两个是同一个点，这两个是同样的，但是都是公单。行。是我们的维修公单。行。好，谢谢。好。看一下有没有什么要改的。好。行。谢谢我们之前修就提供这个东西。好，要我的同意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